这个正面跟反面都是厉害。你要看教练啊，你要看教练的动作标不标准。哎，他这个正面很狠。哇，这个学生难道会变态学生？那我们就选 Stephanie 好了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因为我们两个都比较喜欢那种屁股蛋的。哎，你感觉他是有欧美性格，有巴西土这种，来，请选撞菜哦。我不都两个你会选啊？哦，选这个都可以啦，一起来，来来。一二三，男健身教练明天要离职不干了，所以就是你喜欢的男健身教练明天跟你说他不干了，对，所以可不可以不干了哦？以前会干我，不干就不干了，不干啦，离职啊，对，他说不干啦，然后女生就，你刚刚讲的是动词对不对？很明显对不对？辞职不干 ，OK， 辞职不干 ，OK， 所以最后一次见面。应该说要让他留下深刻的印象。这个他喜欢的健身教练明天辞职不干，他想要引诱他、诱惑他，让他留下来继续干。续约或者是再留下强烈的印象。就是明白我的意思。不是啊，没有那么简单，要太简单，太直白，铺那么久就是。好了，这个一定要喊，这个一定要喊，切不好。好，反正就是教练希望他穿什么。好了，我们挑最后一天的，接下来挑。对啦，可以啦。好，这边掉一件是不是？一件不留啊。我们其实刚刚很想选这一套。哎，你这个，这个好像比较侧鲁哦。哎，这个是男生穿的吧？这个是，这是背面，这个是男健身教练的。对啊，这不是他要穿的。对啊，他都穿这样。你都穿这个，想说这样练胸比较看。对，因为这 one piece 女生也可以穿啊。练臀的时候会不会？这个可以吗？这个健身教练，我们先选。好了，先想一下，先保留保留。你们是扭转，是选他们穿的，不是你们穿的，是他要穿的。嘿，我知道你很想。你们平常在健身吗？平常有，其实我自己也是教练。你是教练？对。哦，你也是教。你干嘛要加个野？他们又不是。哎，这个好像比较专业一点。这个好一点。哎呦，如果是健身教练，我会跟他讲说。离别有时，希望你穿这一套。离别的时候，我会特别的。我听你在骗。所以你觉得这一套？因为你看，我们看他的这个裤子的部分，他旁边有一些线条，可以衬托他这个很紧，这个很紧。对，可以。哦。然后，哎，女生穿这个健身真的是不得了，哎，不得了。因为我们专业的部分就是要知道他练哪边的肌肉嘛。哇。对啊。看他那边线条有没有出来？对，尤其胸线的部分。请问一下，你们聊完了吗？聊完了，聊完了。开头，先这一套。先让他走秀一下，哇，这个色，这个颜色就是这个肤色，对，搭配这个，哇塞，哇，问一下你健身多久？包围他们啦，包围他，他的屁股很翘哎，我跟你讲，他就是他完全就是欧美身材，真的，然后再加上这个肤色。他根本就是南美洲的，拉美那种，拉丁美，巴西，对，是不是南美真的哥伦比亚？那他们俩要水壶，哥伦比亚，对，要水壶，水壶。没有，这两个就是观光客，我拍照的，这好亮哦，就是他在人群之中是很亮，最亮，而且他的哦，这个线，这个臀线，这种就叫桃臀。厉害，漂亮！而且这个做深蹲的动作是不是特别帅？哦，示范，果然是健身教练。挂，哎，两个这样牵着一起深蹲啊，这样子。哦，你们三个一起啊，你们要那个啊，你们要先一个，你看正义会，那正义在后面，像在想肤色，不要的。谢谢比利啊。为什么是你在那里？不是啊，有那个你下一个动作，你下一个动作，太变态，你不要减少深蹲，对，去。第一口气往下，哇！吐气，视线要维持，哇！要看教练。对，我觉得最后一天了，好，胸线真的练得很好，真的好。哎呦，哇塞！那正义下一个动作是？不是，你为什么发出老兵的声音啊？哎呀，我有时候我了，有时候我们团队是老兵的声音，填空了，有时候会这样，有时候。还有没有另外一招，就是练的？硬举他招，硬举，可是硬举是这样，对不对？硬举啊，对。
哦，哎，那我要怎么样？没有再来，不是他做完，他做完，你要看他做啊。你演学生，你要学，你要跟他面对面一起。面对面一杯。这个正面跟反面都是厉害，都厉害。你要看教练啊，你要看教练的动作标不标准。哎，他这个正面很狠的，你那个应该要不要正面？他正面很狠，那我就知道正面。我没有看你，怎么练？他你正面会变成这样。哦，我跟他正面。对啊，对，请开始。哇，这个学生看到会变掉吧？学生，我觉得他的学生一定超多。当当当当，哎，上下课，下课，这是我。直接下一个动作。哦，你刚刚挡挡挡挡是终身了，我还在你这边挡，而且急了嘛，还没打完，挡挡挡可以了。你是走那种增肌消脂呢，还是哪一种？对，增肌减脂，然后线条跟伸展是我的专长。哦，曲线的。对，因为我以前是舞蹈系的。舞蹈非常真实的感觉。那你可以长侧面给我们大家看一下。侧面吗？哇塞！哎呦，这个有巧会拍，懂拍，不得了，曲线非常的漂亮。来，请看照片。哎呦，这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啊，这个怎么拿一个木头？这个是胡铃，胡铃好用。对，胡铃，然后那个是 Viper。Viper， 这两个都是我上课都会用。对，属于比较多功能的训练。张立东，你很适合这个动作。胡铃，对。那个动作很棒，对，减脂非常有效果，然后线条的部分。这个做下去，我跟你讲，你帅度增加20000倍，真的。平常拿着那个，对，所以不是拿公事包，是拿胡铃。请问你在哪里教学？我在板桥府中的窝菌。哦，对，我在窝菌。板桥，对，板桥府中店。但是很多人从台中、桃园来上你的课啊？对，就是我有一个学生，他是从桃园专程来找我上课。嗯，他为什么要这样？就对我很支持哦，对，慕名而来，就比较信任我吧，因为他可能不习惯别的教练，然后习惯我教他的方法，这样。他一定喜欢的，对呀，你有教过那种就是哦，跟其实跟健身是搭不上的那种，从来没有健身过的那种，就比如说很胖很胖啊，或者就是。有，就是有一个学生刚来找我的时候，他体脂肪将近快30%，哦，那三十，对，30%，还是张立东28，这么近了。然后所以就是后来找我训练了一年后，大概半年之后就开始有点变，然后一年后现在的体脂肪率已经降到12%，12%，不过因为他真的前面很认真的在增肌。你刚来国光的时候好像变胖，对啊，对不对？你要跟自己比，你不要什么还跟别人比，你跟你旁边那个比，有的比吗？也是，我莫忘初衷，我一路都这么烂。我知道在谁的路上，始终不一样。是的，是的。那你觉得你要救他怎么救？你要怎么救？好，我们来玩一点游戏好了。哎呀，玩游戏哦，这种游戏。对啊，就是员外的，用点有趣的互动，然后来运动。好，来。那我今天要拿一个东西。好，来。对，我今天带比较有趣的道具。哦，这是用哪种？这是药球，药球，他有看过吗？药球，对，那它有分重量的，我今天拿2公斤而已，就是轻一点的，很轻啊。对，然后我们等下做两个训练，我一个核心，一个是就是跟深蹲有关的。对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？来，就是麻烦你站这里，跟着他走，你很活泼，深蹲你有做过对不对？哎，好，那我们等下做出来，那你离我远一点点。哦，然后等下会把球丢给你，然后小心与肩同宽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做深蹲，我丢给你的时候呢，你要接到球的时候顺势蹲下来做一个深蹲，然后背要记得打直，然后我下丢给你喽，好丢，然后你接着，然后蹲，对，但是你膝盖不要往前压，你臀部要往后推，跟深蹲的动作一样，背要打直，用坐了，好，你要去跟我讲，然后再起来的时候顺势丢给我，丢，我刚丢出去，我丢出去你要接吻啊，好啊，要接吻，不要丢太远。要接吻！对，你真出招。这一拳过去，你要接吻。不要丢给我。然后就顺势蹲。哦，这个视线的角度，哇，很有范。然后就一直重复动作，做到你累为止。蹲到我累，我这样不会累，我这样不会累。这样有动力耶！哇，这个开心，这个开心。然后接下来你的臀部的受力就会有。请问一下，你现在在训练星星吗？还够，是。老师他这样做是对的。不要紧，好不好？停一下，怪怪的。稍微差一点。
叫他试试看。哦，你也要试试。来来，你去。哇，谁啊？那等。来，预备，请开始。来，给你。嘿。嘿，再回来给我。哎，对，这样。我跟你讲，史上脸最会发白的人要出现。你看他已经开始。哎，老师，你都不会累啊？对啊。我还好。感觉很好玩。你喘了对不对？你是不是？我没有，我不可能只会喘。真的吗？有啦。然后怎么说要下课？老师是在练大腿是？对。哦，嗯，都有，腿后肌跟这边，对，这是属于比较全身性。第二个还是叫他做，好啊。第二个是，好，第二个呢，我先坐着好了。等一下我会在这边做一个俄罗斯转体的，俄罗斯，俄罗斯，对这个动作，知道对不对？就是嗯，然后所以我的脚与肩同宽，然后我的背一定要打直，不可以是弯的做转体，嗯，这样都会受伤。所以背挺直以后往后斜的。好，我帮你拿。哇 ，OK， 然后我跟你讲，然后左右这样，然后你等下帮我接球，哦，要接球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，这是练背吗？站起来，听不懂，看人家的脸，你到底看哪里呀？来，麦克风拿开，碰地板，然后回来以后，接下来就把球丢给他，好，我要丢球哦，好好，再丢过去，丢，哦，然后再给你，你要丢用丢的，哦，用丢的，丢的，转两下以后，丢，然后再丢回给我。对，转两下，哦，然后丢，哎，再丢，这是一个互动，哦，换你了，好，该你，该你，该你，换你了，来来来，快死啦！不会啊，感觉会被你很像在打保龄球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，哎，就只不过是接球员而已，被打直哦，右左右丢，哇，对。右左右丢，怎么最丑？要打直。右左，脸色不太对。你这不会。